就是那个停车场出来你就找得到我了。苗，哦，等你等很久。你不是要带我去电影院吗？这里是高雄流行音乐中心呢，脆的都市传说呢，你是要干嘛？不是，是看电影。真的假的啦？我准备好了，跟我走就对了。我靠，真的把电影院搬出来户外，你怎么那么厉害啊？我就跟你说，只要你拥有一台金沙耶尔 T2 投影机，到哪里都可以是你的随身电影院。而且它画质看起来超赞呢。没错，它使用的就是 4K 高画质，而且它的音响听起来比我家蓝牙更屌哎。它的喇叭是使用 JBL 内建杜比音效，就算你当蓝牙喇叭使用，也是可以高达20个小时。它除了这些功能以外，还有自动对焦跟梯形校正。它要怎么连接电视啊？这个内建电视棒一键就可以串流到各大串流平台，只要留言想要，我就传送连结给你。啊，电影看完啦，可以去体验都市传说了吧？要回家了，拜拜。